每个孩子都有腺样体的增生的情况，孩子2、3岁的时候呢，会出现一个腺样体的增生。正常情况下，孩子是不会出现一些什么特别的症状，比如说鼻塞啊、打鼾、张口呼吸。但是个别的孩子，大概3%到5%的孩子可能会出现一些鼻塞或者打鼾的症状。这种的话呢，就是腺样体肥大了。腺样体的话，可能堵塞80%、90%等等。但是呢，并不是根据这个腺样体的堵塞的程度，就是腺样体堵塞越大，孩子打鼾的症状越严重，这个呢是没有直接关系的，因为每个孩子的鼻咽、口咽的解剖结构是不一样的，有的腺样体可能70%也会导致一些孩子的鼻塞、打鼾的症状，有的孩子90%孩子可能也没有什么症状，那这种孩子的话呢，就可以观察，就是平常注意，不要经常上呼吸道感染，不要经常感冒等等。